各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8月初4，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咱来关心美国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结束伫台湾19点钟的行程，伫昨昏要暗暝5点外已经坐专机离开咱台湾，伊是飞去后一站南韩。那中国的官方媒体中央电视台随报新闻，报讲因掠到一个台湾的查甫人，名号做杨智嫣。伊讲中国指控讲，伊长期咧进行台独的活动，危害国家安全，所以用涉嫌分裂国家的罪名，已经甲伊抓起来啊。早3下昼5点外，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到上山机场，向现场的人员甲媒体握手。外交部长吴钊燮去送机。佩洛西除了再一遍透过个人的推特发文，感谢蔡英文总统的接待，也再一次重申对台湾民主的支持，也发声明讲，这边国会代表团访问应该被看作是美国甲台湾徛做伙的有力声明。中国可能会让阻挡台湾的领袖参加国际会议，也过无法度阻挡世界领袖或者是任何人访问台湾，并且向台湾蓬勃发展的民主致敬。佩洛西结束台湾的访问行程了，后一站是南韩。这个查甫人和2个警察压掉的，央视报道讲，伊是台湾籍32岁男子杨智嫣。当局认为杨智嫣长期从事台独分裂活动，因为鼓吹台独的理念，甲其他人成立台独非法组织台湾民主党，和浙江省温州市国安局以涉嫌反分裂国家罪名逮捕。咱陆委会发声明批评中共，却未了就以国家安全为理由，拘禁伫中国的台湾民众，表达反对加抗议。中共解放军会自初4中昼12点开始，连续3天伫台湾的四周边举行军演。伫军演进前，共计有27架次侵了咱西南防空识别区。根据国防部所发布的攻击动态，这27台战机分别是6台歼11、16台苏凯30飞过海峡中线，另外5台歼16战机是侵了西南防空识别区。这边攻击飞过海峡中线的这段，拄好是离台湾上晚的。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因为不满佩洛西来台湾访问，扩大对台军演，国际上即马嘛拢正烦恼台海局势。G7 7国的外交部长昨昏发表联合声明，呼吁中国要用和平化解台海紧张的情势。因为中国即马军演范围真宽，等于是咱台湾规个互中国军演包围起来。美国白宫是强调讲，北京无理，嘛无应该起诉引发危机。中共的军演就要开始，相关部署已经到多空协执行任务，开展预警指挥、干扰压制、兵力禁压等。我舰已依令抵达台岛以东预定海域，完成海上警戒风控布置，正与空中兵力联合开展海上封锁、对空拦截等科目训练。央视报道，初3早起，共军的东部战区已经重点组织对台湾多方向高强度海空大瓦压迫、海上多项政变。加全是为台湾周边警察武警的联合作战。佩洛西危险的挑衅行为，纯属为了捞取个人的政治资本。那么这呢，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非常丑陋的政治闹剧。具体的反制措施，我可以告诉你的是，该有的都会有。美国联邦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问台湾结束了，中共就开始军演。7大工业国家集团的各国外长希望中国以和平的方式化解台海紧张情势。美国也讲，议长访问台湾已经有前例，美国的一中政策无改变。The G7 just expressed concerns about China's threatening behavior in the Taiwan Strait. Does this letter come with any consequences if China continues that behavior? There's no reason for Beijing to turn this visit, which is consistent with our policy, into some sort of crisis. Now that Taiwan is effectively encircled by the Chinese military doing these drills, does the president think that the trip was worth the trouble? We have been very clear there's no change in our One China policy. 北京强调，佩洛西访问台湾，甲美国长年以来政策同款，美国并无希望发生危机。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针对中国这届军演，咱有一寡渔船甲飞行机帮嘛拢已经受影响。香港局嘛发出警示，呼吁船仔爱闪开，嘛建议爱驶路。若渔业署透过渔业电台甲海巡提醒出海讨海掠鱼的渔民爱闪开中国军演的范围。
货轮停伫高雄港外海，即几天若要入港，恐惊会小可细一个。中国测试要伫台湾周边海峡实弹军演，其中南部海峡涉嘅范围离高雄港上近只有20公里。航港局测3针对北东南区发布公告，基隆港、苏澳港、台北港、高雄港、台南安平港、花莲港甲花莲和平港等7个港口，会勘涉盐分区域警示船只航行爱闪开。花莲外海大约560海里这附近，要进行军事操演。希协电台广播提醒作业船只，军演区域因为中国军演范围用要遍布台湾近海，以宜兰数据来讲，军演范围包含渔民、掠鱼的皮卡斯甲钓鱼台周边海峡，也互渔民烦恼无法度作业。这损失嘛无法度啊，人咧讲这个迄落啊，咱台湾咱是被动的啊，损失就无效啊。是，不了解我们嘛，不可能啊。同款离军演区域近近无到10公里的屏东小琉球烦恼受影响，渔船啊往登去白沙甲大河渔港，暗过一休可能要3-4天，也互渔民烦恼生活问题。你渔民袂晓出港嘛？袂晓出港的时阵，你所请渔工，你嘛要付薪水啊，嘛要食饭啊。透过渔业广播电台跟我们所有的岸际的广播电台，这个是对渔船做广播的，每2个小时提醒我们的渔船，共军在相关这些海域做演习。渔业署查查开始透过渔业电台、岸际广播甲海巡等单位，提醒渔民闪开相关区域，未禁止渔船出海。暗过若受军演影响，个人停伫渔港内底，渔业署的承诺会算入休渔补助保障款项。记者综合报道。面对中国武力威胁，行政院长苏贞昌昨昏冒召开因应会议，有做出5大指示，包括爱保持陆海空运输拢会当通，爱加强公司部门资讯安全的防护，爱维护治安，爱防止假消息，嘛爱稳定金融市场，互社会会当正常运作。针对最近政治甲经济情势，蔡总统指示针对产业的冲击、境外海客、海峡军演、海陆空应变等方面，要求各部会应用，并且适时向国人报告。行政院昨开应用会议，院长指示各部会确保社会正常运作。稍早，行政院苏贞昌院长在行政院邀集相关部会首长召开应应会议，指示各部会主动积极，防止任何外力侵扰。确保政府及社会运作如常。经济部长王美花讲，面对中国的威胁，目前油、电、水、加天然气接收站等设施安全拢加强防备，国内能源的储存量也拢越过法定的规范，会当充分供应国内的需求。目前的燃煤的部分呢，有39天的存量，石油的部分有146天的存量，天然气有10到11天的存量。昨代替甲超商的电子看板资料互人篡改，有一寡公务机关的官帮也互骇客攻击。行政院政务委员邓芳讲，行政院治安处已经提升所有的关键基础设施，提高治安防护的等级，各机关之间加强治安联防。昨天各个公务机关有受到网络攻击，那总流量大概超过1.5万个 Gigabit。那这是超过过去单日最高供给量大概23倍哦。伫海空运输方面，交通部长王国材讲，3天的军演拄好甲台北飞航情报区占满，所以通过飞航情报区有18条航线受影响，不过已经有代替航线。一那海路的部分，因为无固定航线，随路飘过演习区就会使。然后现在疫情期间一天降落个起飞各大概150架。就比疫情以前少很多，所以我们初步评估，在我们机场的评估是影响不大，但是飞行时间可能会长一点。农委会注意，陈吉中重申，中国甲国际规范相违背，无排除向 WTO 提出告诉，并且全面启动新兴市场外销、内销加工，还有网络平台购买，希望个人用行动力支持农渔畜产品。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翻头来看，昨昏佩洛西伫咱台湾访问的行程。佩洛西昨昏10点多有去总统府，甲咱总统蔡英文见面。总统嘛有颁勋章予伊，感谢伊长期以来对咱台湾的支持。佩洛西是俄罗台湾是润性之岛，嘛讲美国未反背对台湾约束，针对中国伫头放掉要报复，甲咱威胁。总统蔡英文是做出宣示，
强调咱台湾袂退让，会坚定维护咱的主权。恭请总统授勋。总统蔡英文亲身颁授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得奖大綬乾坤勋章，表彰并感谢佩洛西对台湾长久以来坚定支持。早起甲总统蔡英文会面，包括副总统赖清德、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拢有出席。佩洛西阁强调，美国未无顾对台湾的承诺。Taiwan has been an island of resilience in the world. Indeed, the people of Taiwan have proven to the world that with hope, courage, and determination, it is possible to build a peaceful and prosperous future. 佩洛西挺台湾，暗过这抓来访，中国的威胁不断，紧张的局势升悬。总统蔡英文也趁机会提出3点宣示：台湾未退让，会坚定维护国家主权。面对持续且刻意升高的军事威胁，台湾不会退缩，会坚定维护国家主权，坚守民主的防线。蔡英文甲佩洛西进行50分钟关门会谈，尾仔阁接受媒体访问。这是佩洛西伫亚洲的行程真罕见的记者会。总统蔡英文也批评中国军演无必要。Military exercises are unnecessary responses. Taiwan has always been open to constructive dialogue, and we will work with stakeholders to bring about stability and peace in the region. It's really important for the message to be clear that in the Congress, House, and Senate, Democrats and Republicans are committed to the security of Taiwan. 这届佩洛西唔注重安全议题，伊表示双方讨论深化台美友好关系的机会，尤其经济方面，贸易协定会真紧有进展。这届收获未少。记者综合报道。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来咱台湾访问，亲像一阵风，无到24点钟。验过伊的行程是甜一甜，毋但有拜会总统蔡英文，冒去立法院，伊阁有甲台积电董事长刘德音针对美国的晶片法案这个议题交换意见。佩洛西嘛，俄罗台湾的科技业是世界上1粒1的。伊强调美国拄通过的晶片法案，目的就是要加强台美的合作。We just passed the CHIPS and Science Act. This is something that opens the door for us to, again, have good, better economic exchange. 美国联邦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伫总统府受访时强调，台美关系大跃进部分案显示，最近通过晶片法案，也在引用一寡非常重要台湾厂商计划去美国投资设厂。The intellectual resource that exists in Taiwan and the success of the tech industry here. One sector has been really a model, and again, we want to increase our relationship. So. 佩洛西俄罗台湾科技业是世界典范，搁伫个真满行程当中，爱找出时间，甲台积电董事长刘德音交流对话。总统府办到正中道，也邀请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台积电董事长刘德音。美国方面对晶片法案有偌重视，为美国总统拜登的态度都看出来。And one of the reasons why I'm so excited about the CHIPS and Science Bill is that it sees that future for decades to come. Investment in the CHIPS and Science Act over the next 5 years. Building semiconductor factories. Going to 1 million construction jobs. 暗过佩洛西访台后行，分析师认为利空冲击未马上消除，加上年底进程也有大选、胜利设定，影响台股的起落，外在变数挑战未细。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咱先来关心天气。今日低压带会豆豆离开，所以咱台湾各地会恢复高温烧热的天气。过到伫中部以北，爱说西北风甲雷公雨，咱同齐来看温度。今日水气会减少啊，即马剩中南部、东南部、偏乌、金门有局部短暂阵雨，也是雷公雨。其他所在今仔日天气拢是侪云到好天。过到中部以北，爱说是雷公雨，各地高温拢会回升。今仔日高温有32度至34度，其中花莲、创国、台东高温有机会升悬到36度以上。明仔载拜五到礼拜日，各地拢是侪云到好天的天气。东南部有短暂阵雨，若西半部、东半部的山区过到是落西北雨。若后礼拜因为伫南海有热带扰动咧形成、咧发展，有机会会变作风台。不过目前也无法度确定影响甲路线，这部分拢爱去观察。世界，用请咱同齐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
台电的电有一部分是向民间的气电共生业者买的，因为国际上能源起价，经济部之前有公告讲新的气电共生系统电钱的算法。目前台电是提出一度电要用6块钱来买，但不过大数下边的气电共生业者认为价小伤低，无愿意签约，要求台电爱搁提悬价小。台电是表示，准讲这买卖讲未成，上海状况是今年10月份用电会搁较暗，搁较严到。来看中国时报，台北市建管处有提出台北市竞选广告管理自治条例修正草案，限制竞选广告，敢若会使设置竞选办公室，也有车辆甲一寡指定的范围下所在。台北市议会昨昏已经3读通过这个修正案，但过上紧，按算要等到2024年总统甲立委选举的时行路，伫台北市的行路才会未看到选举的看板。来看自由时报。美国中西部堪萨斯州的选民伫初二的时是成功阻挡反对摕囡仔人士，想要透过立法限制摕囡仔这个法令，等于是支持有权会当摕囡仔这一名是大胜利。堪萨斯州是全美国今年头一个投票决定敢会保留打胎权的州，若刷落来，美国各有几个州嘛针对这个议题进行投票。来关心疫情，昨昏咱国内是新增加23000多个本土病例，也有32个人死亡。疫情指挥中心是表示，拜一的时有公布2个社区 BA.5的个案，因为内底有个案佮为何这个个案的妈妈，所以已经认定讲咱国内是出现第2个 BA.5家庭内的群组感染。另外，最近病例数拢是伫2万例左右，降的速度有变较慢。而且 BA.5的病例变多，咱国内已经豆有咧倒有咧喘，民众即马要有心理准备，来面对 BA.5的挑战。新冠肺炎本土疫情降低幅度无遐尼济，国内初三新增加23718例本土个案，其中一个是指挥中心初一公布，台北市30外岁男性 BA.5个案，做伙大60外岁的妈妈 PCR 阳性 CT 值32，病毒基因定数确认是 BA.5，是国内第2件北部头一件 BA.5家庭亲人相围案件。从整个这个发病日的先后顺序，以及有这个接送就医采检的这个接触来看的话，比较可能还是说是我们的指标个案先感染之后再传染给同住的这位60多岁女性。因为最近单日确诊差不多2万，指挥中心是预测疫情降低幅度愈来愈少，国内 BA.5当慢慢啊伫喘，心内爱有暗算。这一个打算就是说，那个 BA.5接下来是我们下一个挑战。那我们当然不希望说国内的病例数上升啊，但是国际的情形这种演变是这样子的，那我们必须要做好我们这方面的因应跟准备。指挥官王必胜提起 BA.5的疫情是不是喘气，即马无法度判断，所以现阶段是要互身体较烂的人赶紧做疫苗，也检视防疫物资甲医疗资源。万一若是疫情喘气，调整爱较紧的，将损害降到最低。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跟乡亲咱同齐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当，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是已经超过5.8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42万人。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23919例。目前咱台湾即阵总病例数计共已经超过465万例，日本超过1300万例，韩国超过2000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法国。美国超过9300万例，印度超过4400万例，法国甲巴西拢超过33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是已经超过2300万例。继续关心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无顾北京的反对甲压力，坚持来咱台湾访问，这件代志伫国际上嘛引起国际上的关心。德国、日本甲澳洲拢有出声。德国是表示唔接受大国家去侵害小国家，日本是针对中国的军演，呼吁两岸爱和平。澳洲是表示无希望两岸单方面改变现状。全世界敢若俄罗斯支持中国，认为佩洛西的行为是挑杠的假事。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问台湾，中国伫台湾周边海峡大规模军演。日本内阁官房长官蔡三表示，中国军演范围包含日本经济海峡，已经向中国表达关切，也呼吁两岸和平解决争议。
そのような観点から中国側が発表した一連の軍事活動については、我が国として懸念を有しており、改めて両岸问題の平和的な解決を強く促したいと思います。澳洲也对台海局势表达关心，佮表示澳洲无希望两岸任何一边单独改变现状。But our position on Taiwan is clear. We don't want to see any unilateral change to the status quo, and we'll continue to work with partners to promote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西餐伫柬埔寨举行的当协外长会议，佩洛西访问台湾引起台海局势问题，也正做这摆会议的焦点。We hope that concerned parties do not take actions that may deteriorate or escalate the tensions. And I don't think that the escalation of tensions will help them to solve the problems or, solve the differences. 不过，俄国外交部车志伫佩洛西到台湾进前批评伊即摆完全是倡导，也佮表示莫斯科坚守一种原则。俄国外长车沙伫缅甸，佮讲佩洛西访问台湾甲乌克兰问题是同款的。Не берусь судить, что ими двигало, но то, что это отражает ту же самую линию, о которой мы говорим применительно к украинской ситуации, это у меня сомнений не вызывает. Это стремление доказать всем и вся. 德国外长贝尔伯克初一出席联合国大会时强调，为俄国入侵乌克兰地来看，国际社会无法度接受一个大国违反国际法去侵略卡西邻国。不过，中国外交部车三发表抗议声明，呼吁德国唔通干预中国内政。这几年一个发展甲台湾关系立陶宛外长兰斯伯吉斯是表示，佩洛西访问台湾，因讲是拍开台湾大门，捍卫自由民主的人士拢会陆续来访问。公司新闻记完全报道。今日国际上还有甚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国参议院是表决通过芬兰还有瑞典会当申请加入北约这个议案，票数佫真悬，同意两国会当加入。在关心欧洲的机会，有台议员有表态，讲今年12月份的时嘛要带团来咱台湾访问，要推动欧盟甲台湾签署双边的投资协定。来关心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来台湾访问，和中国起噗噗。中国即马大规模伫咱台湾的西科利亚进行军演，外国媒体是报讲中国军演已经冲击全世界的供应链。中国即届的军演袂输是封锁台湾的海域甲空域，但交通部长王国材昨昏嘛有开会应用，空中的部分会甲日本甲菲律宾参详协调航线。若根据桃园机场的资料，伫今仔日大约有50个航班取消，也是讲有一寡变动。严格机场公司是表示，受疫情的影响，资本着一寡航班取消也是变动。塞行李到报到柜台排队来办理登记的手续，桃园机场出境的大厅电子云幕显示有未少航班取消移动。真侪旅客也拢听讲，中国军事演习可能影响出入境航班的消息。一路上还有军机伴游。对于这个对岸这样的军演的行为，就其实不会害怕。不会。对，心里很 peaceful， 不会特别的担心。对，因为我们都没有被影响，所以就都没有什么心情上的影响。国国桃园机场官方网站显示，8月初有50多架次航班移动也是取消。机场公司发布声明，航路是民航主管机关来负责。另外，机场的官方网站显示的是定期航班的资讯。受疫情这因素影响，真侪航班是航空公司早就已经规划来取消。不过，前技术坦白讲，若是演习规模亲像中国所讲过的，来往台湾上空班机一定拢会受影响，到时阵航班一定会延迟，也是被迫取消的状况。航管的这个方面，其实也会很大影响，因为我们的飞机数量、通过数量非常的多哈，那就把这个禁航区、这个演习区设下去的话，其实会造成空中交通相当大的阻塞。尽管即阵咱国也未开放旅行团出入境，不过受即摆军事演习影响，旅行社讲服务的商务客行程被拍乱。由于原定要对中国返来台湾的大商，受对华机场未来3天可能随时关起来影响，被迫来改行程。业者更加烦恼，若两岸情势升悬，定定来军事演习，原本正伫咧规划，可能即摆开放的出境旅游，恐惊受到冲击。万一我旅游真的开放了，我对东北亚跟东南亚有没有很大影响？都有影响，因为这个航段很重要。我1个月来个3次的演习，你完了，那你就飞机也飞不出去，什么都到时候都取消。
对着另外交通可能和军事演习影响，交通部再起由交通部长王国材主持应变会议，初步决定空运部分会甲日本甲菲律宾进行替代航路协调。另外，海运是无固定航线，已经通知船只闪过演习训练区。其中空运受影响较大，会经由境界航路甲高度引导航班安全来降落，不过有可能冲击航班的调度。记者综合报道。中国除了军演，中国即摆嘛用经济手段继续扩大禁止咱台湾的食品、农产品甲水产品进口去中国。第昨载，佮宣布讲要暂停柑仔类的果子进口，也佮白带鱼。柑仔类的部分因为即摆油啊伫要大出来，会受影响。若白带鱼出口这部分，因为白带鱼100%全部拢是销去中国，所以影响是真大。农委会是表示，政府会协助农民行销，嘛强调中国做这款做法真无理，嘛无符合国际上的规范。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来台湾访问，中国海关总署对台湾农产品少连续出手。初三透早宣布，柑仔类水果有虫害加药物残留，暂停输入。农委会指出，文旦产期要活影响上大，文旦有6成8，国内文旦有10大产区。即届中国禁运影响全台湾，满豆文旦内销是有较济，影响较少。文旦外销大致5%呢，基本上有小可影响到一点点的迄个影响。针对柑仔类将近8000吨销去中国，农委会按算以外销种类强化内销甲加工处理。注意单结中强调，无排除伫 WTO 提出争议解决，也再一次声明，中国单方面禁运完全无符合国际惯例。从来没有一个国家在国际贸易是用这种方式在执行的。我想这个是全世界在国际农产贸易绝无仅有的方式。暗过冲击上大是白带鱼，中国初日半暝通知白带鱼、四判鱼包装新冠核酸阳性，暂停输入。台湾白带鱼出口100%集中伫中国，一年差不多1万吨，南北的渔民拢受到影响。白带鱼的话，北部的海域也是这3个哈，宜兰、新北跟基隆。那南部的话，在高雄跟屏东也有一部分。农委会提早呼吁中秋斗阵挺台湾，食文旦杭石斑也再一次推杀农油罐200块30万份。若是后一个中国有可能禁运的项目，农委会研判是乌鱼。记者综合报道。佩洛西反对中国坏爸爸，反对中国无人权，伊的态度全部拢同款，自头到尾拢无改变。所以佩洛西昨伫咱台湾访问的时，昨下晡伊嘛专讲去警卫人权园区，伊有甲监察院长陈菊，也有前中国民务人士乌尔凯西，甲进前互中国掠去关的咱台湾 NGO 工作者李明哲，也有香港铜锣湾册店的头家林英基，接受中国迫害的人士见面。车队为媒体头前赛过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初三下晡2点40去到警备人权园区内底，不过伫伊到进前就已经有抗议团体伫现场等待。最近的参访人士有监察院长陈菊、立法院人权委员会秘书长，也就是进前中国律师事件的学生领袖吴志凯希，也有进前和中国关押的台湾 NGO 工作者李明哲、香港铜锣湾册店头家林永基等等。因表示，佩洛西参因讨论真侪人权议题，跟我们进行了非常热烈的，也很深入的，在这么短短的时间之内，跟我们谈到的话题包括维吾尔，包括这个香港，包括这个中国的民主运动等等。中国大陆啦，一个人权的问题。那这一次他也邀请一些中国大陆的维权人士过来台湾，过来这次会议。比方台湾这一块的李明哲嘛，对吗？那还有一些是西藏的一个代表人也在现场。当然还有一些是台湾的 NGO 呢。吴志凯希表示，进前李明哲和中国关押，台湾民间发动国际救援，佩洛西要到3天真济。这5年对我案子的救援，我们其实来就是感谢他。李明哲是一人权工作者，被中共绑架，这样子的一个案例呢，要成立必须是佩洛西100%的帮忙。佩洛西代表团伫警备人权园区内底停留2点多钟，到5点左右才离开。台湾人权 NGO 认为，佩洛西参访人权园区的行动，唔但对台湾人权推动有意义，甚至对亚洲地区的人权推动立场也是真重大的指标。
记者郭文长随新北报道。即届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来咱台湾访问，有学者是认为讲，这并无违反一中原则，顶多是中国伫咱台湾4号练党的外海进行军事演练，是反应上过头。学者嘛认为讲，虽讲美中即马是竞争的关系，也毋过中国应该毋敢伫即个时阵对台湾开战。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来台湾，国际关注台美中的三角关系。台北海洋科大通识中心副教授吴建中表示，美国甲中国即马是竞争的关系，佩洛西来台湾一定会有风险。不管是美国任何官员来台湾，中国绝对拢是反对的。尤其是即届，咱看到自从美中科技战了后，其实咱发现一件代志，就是美中的关系愈来愈歹。中国不断恐吓，不过佩洛西嘛一直强调，这座来台湾是无违背一个中国的原则。台大政治系副教授陶基芬表示，中国即马伫台湾外海的军事演练是反应过度。就我们用我们的 common sense 来看，它就是一个很平常的事情。这个事情就是裴洛西要表达他的对于台湾的支持，那这也有潜力，这也没有违反美国一贯的政策，但是就是中国大陆一个过度反应。反应过度毋是无原因的。台大共教中心助理教授吴宗基分析，习近平是想要用民族主义的情绪转移国内对伊的不满。大家嘛知啦，迄个中国即马内部的问题真严重啊，经济问题啦，迄个 COVID-19 啊，侵略的问题啦，其实迄拢到大陆内部拢已经造成足大的民怨，所以讲伊嘛是可能有迄个条件要甲这个台湾的问题啊处理甲真紧张啦，吴宗基认为，台美中未来关系会如何，关键伫中共的态度。不过，伊认为现主是习近平要连任，中共唔敢无分无会伫这个时阵对台湾开战。记者林书豪、曾派文综合报道。其他消息，地方放上头，镜头来关心宜兰今年童玩节。伫网络的宣传，在这相片内底拢是一寡穿比基尼、穿甲正清凉的查某囡仔。只嘛，互外界质疑讲，遮尔有历史性的活动，是毋是已经走味？宜兰县长林祖苗是表示，已经有要求文化局要赶紧处理。一张10个比基尼水姑娘排几排，加上一台黄色跑车，甲宜兰国际童玩节活动标志抗做伙活动宣传海报，最近放伫面册引起争议。双枪走板的童玩节，双枪走板的童玩节。时代力量宜兰县东部车叉早起到县府九北部调抗议，即期一个以囡仔为对象的活动，所找比基尼水姑娘来宣传，完全甲童玩节活动本质是无同，也怀疑这代志县府事前可能拢唔知影，民众也无共款的看法。太搭，有一点不太搭，因为小朋友都会来这里玩。热闹一点吧，因为人家喜欢看辣妹嘛。官方小解，童玩节是一个以囡仔为对象，同时有地方特色，而且有国际参加的艺术节。童玩节呢是宜兰人珍贵的记忆，所以不容侵犯。但昨天呢，我已经要求我们的局长从严的处理。林祖标强调，童玩节是宜兰人珍贵的记忆，不容侵犯，要求文化局长要严格处理这问题。也表示，这活动不是县府办的，县府是说明，这活动业者使用童玩节活动标志，会甲法律可检举，是不是有侵权问题，未来无排除提告。记者综合报道。台南仁德有一个12岁的囡仔，伊是利用做模型，做出几套阵头摆伫桌顶，来呈现庙会闹热的情形。画面上会当看到真侪制作真巧的模型，有开路吉普、夹头旗的，落个牛线，佮煞只搅拌堆，一项拢无减。这个庙会活动模型展，拢是一位敢若12岁囡仔，就当初做伙研究、做手工所测绘出来的成果。因为我是感觉囡仔吼，就足单纯的，就是讲吼，莫学歹，哦，就伫厝动手啊，动脑啊，哦，这无学着啥物啦，就是较活动啦，会让交流一些小朋友，他们自己所做的东西都没有往外看。让大家来去欣赏他们的作品。这几年因为疫情的关系，真侪庙会活动拢缩小举办。这届公所特别甲这些囡仔参详合作，期待透过庙会模型的摆展，互众人熟悉台湾的庙会文化。我们有
有发现到小朋友是要来办这个庙会的一个模型展，那因此我们公所这边呢，一起来跟我们这个小朋友的部分呢，一起来做合作透过这样的一个优质庙会文化的一个活动，让我们小朋友部分能够深化到我们的邻里，深化到我们的教育的部分。透过活动的办理，让众人会当对岛顶感受到庙会热热气氛。公所嘛希望通常有愈侪人加入，支持少年人动手创作，唔单单是为着传承，嘛要宣传庙会活动的优质化，改变众人的印象。记者综合报道。即阵当咧休热，有真侪夏令营，伫台南北门的国校就有举办英语的营队，请少年志工用比赛游戏的方式来教细汉囡仔英文，希望互囡仔感觉学英文真深刻嘛真趣味。学生囡仔对台顶的老师念英语，看起来拢真专心。台南北门三自国小利用休热办营队，教英文的老师嘛毋是学校的在职老师，是一群介意囡仔的少年家，今年高中毕业，利用去读大学进前的假期来做志工教英文。这个营队为期2个礼拜，那每天都有不同的主题。我们以学生的生活英语为主题那透过游戏、团康活动、劳作、音乐、唱跳等方式让学生在乐趣中来学习英语。这群少年老师事先就真用心设计课程的内容，利用游戏、比赛、唱歌、跳舞的方式，让囡仔更较有兴趣学英文，更较深刻。而且这届7位志工老师，有5位是外国人，看到这寡囡仔兄囡仔姐愿意开嘴讲英文，拢感觉真欢喜。第一天的时候，我们试图要就是一整天讲英文，可是光说 Good morning, nice to meet you， 他们就已经听不懂。我们现在上课的方式就调整为先英文，后来才是中文把它翻译。然后我来这个营队就是想要教这些小孩子，给他们一个机会可以学英文。孩子们勇于开口说英语，那特别看到有一些平时英语的学习成就比较低的孩子，表现出很高度的学习兴趣，这是最难得可贵的。这届营队因为活泼的少年老师，让囡仔会当伫轻松的环境当中熟悉英语。三自国小就希望利用这届机会，让囡仔未来愿意主动学英文，增加家己的竞争力。记者综合报道。学习是智慧知识的基础。为着要拼2030年减碳这个目标，新竹民生科技大学有上准这一点，有开发全国头一个风力发电的学术学堂，希望要培育咱国内绿色能源的人才。2030减碳目标，和再生能源更加受到重视。再生能源厂商讲，目前台湾这方面的人才，较侪也是外靠国外。这几年受疫情影响，外国人无法度入来，已经造成台湾风力发电产业的困扰。这毕竟产业在台湾是一个新兴的产业，那一切都是从头开始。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可能有一些外国的技师可以帮我们一些训练人才但是长久来讲，因为这个台湾是一个20年、30年甚至50年以上的产业我们需要本土的人才加入这个产业。我们的那个就是我们国外的工程师在那个整个的疫情的这个管制，其实是进不来的，然后也出不去，所以其实就相对的更凸显我们在做发展的时候，我们国内的人才的需求其实是非常非常急迫。上准这方面的需求，佮加上新竹乡真出名，民生科技大学成立全国第一个风力发电学堂，每年按算招50个学生，替台湾培育更加多再生能源人才。我们需要的人才是2万人，如果再继续下去是3万多人，每个产业都需要人，就像我们第2个半导体的一样，所以我觉得我们不做谁做。学校讲未来可以参德国、西班牙等等10外国内外厂商合作。逐年推荐优秀的学生到国外实习，提升产业发展，也培育台湾风电产业本土化的人才。记者张君和新竹报道。另外，因为海地这部分，因为因的帮派伫咧三甲区烧台，害一寡囡仔即马是有路无厝，爱暂时觅伫学校改建的避难所。毋过一开学，避难所就要关起来这囡仔共款爱面对无所在通去的困境。跳伞啊、气球，海地首都太子港这囡仔真欢喜伫外口佚佗。不过这笑容的背后，因才拄经过生离死别。
登记受到帮派斗争分了的太子港民众，顶个月搁再遭受暴力的威胁。两大帮派搁伫太子港郊区的滨民区太阳城河道，四界开枪放火，民众拢生活在危险的环境中。Bal tap tire, moun tap mouri, bo pa bo, moun tap pran bal, kay tap brûlé, bal ap tombe an dans la kay mwen, moun ap mouri présence mwen, petit mwen manke mouri nan gaz, mari m sorti yo bat li, kase tout tête li mal tirize, mal propretel。太阳城冲突造成将近500人死伤失踪，100间的厝受到损害，3000人被逼走离家园，伫家己国家变成难民。保护活着大人带囡仔走到学校改建的避难所了后，去有领导组织的援助，才法度暂时喘一口气。只是家长烦恼讲，几礼拜了后学校开学，避难所也无法度继续住落去咯。En bas encore, m'a gen kay pour me dormir. Si yo mette me dehors, si yo mene voye me si m'pa là, yo me dehors. Et non l'église m'a chercher me dormir à la tendance si yo pas faire on va chercher un côté yo mette nous. Et ben c'est nous-même nous toutes parce que nous toutes cap subi même cause, même bagaille。慈善团体指出，一旦庇护所关起来，恐惊半数难民面临无所在通去的状况。联合国进前已经表示会尽力来援助，也果若是帮派冲突无停止，难民的人数恐惊只是增加袂减少。公视新闻徐婉玲编译。世界真心实来看，即马有一款黏贴贴的佚佗物仔，有一寡囡仔真爱耍，叫做史莱姆，嘛有人叫伊片哥家。即马伫美国纽约有一间大型的儿童的游乐场，就专工提供各种的史莱姆的游戏，互大人甲囡仔生活够开，会当生甲欢喜。为庆祝大查某囝来来的生日，辛苦先生一家伙仔到纽约的史罗姆中心来享受各种的史莱姆游戏。I love slime. That's just me, but my dad hates it, so like probably wasn't the most fond experience for him. So gross. Not my most favorite thing in the world, but you know what? They absolutely enjoyed it. It was fantastic. 在苏河区这栋一般2000平方英尺的大楼，2019年开张的史罗姆中心，内底有充满各种以加水做基底，佮加上新肤膏或者是黏土这成分，玩起黏糊糊的史莱姆游戏，亲像这个350加仑大的史莱姆盒，互人躺只脚踏伫6英寸高、软糊糊的史莱姆，感受亲像行伫云内底的感觉。甲一个规个空间充满荧光色史莱姆，加上舒缓音乐打造。自发性低价经络反应的崩坑。The Slumu Institute is a place of joy. It focuses on everything around sensory play, from slime, which is one of our core focuses, but we also have ASMR, kinetic sand, and a lot of different fun compounds for people to play with. 共同创办人是乐认为史莱姆这种黏糊糊的佚佗物啊，用揉黏捏，也个用两手将扭来扭去塑形，对现代人疏解压力、放松心情是真有帮助。Slime taps into all of your senses. The first one, which is obvious, is the sense of touch. And that's really proven to release endorphins and to make your brain feel good. But there's also the sense of smell, and I think anyone who's come to Slumu realizes we have amazing scents, and those scents can bring people back to their childhood. 结束欢乐行程，转去进前，也个用伫这个真大史莱姆冰点馆留搞出意义的纪念品。到目前为止，已经有10万多人伫这个可能互密集恐惧症患者看到昏倒的大饼，念因家己做的史莱姆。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用过纸、用刷一般拢是当做二纸回收，也毋过即马以色列有业者研发出一款会当伫读印机，会当甲二纸佮变做白纸，佮摕来印，佮摕来用。用过一张纸印一届，即马一张纸会当印10届。无论公司要印文件、印稿，也是个人影印文件证明，人类的生活走向数位化了后，也是无法度离开纸本。纸用的量年久月深累积起来是真惊人。除了甲无用的纸回收，还佫有啥物办法通好改善？利用读印机，把纸点悬的墨水清掉了后，来中学使用，可能是一个办法。Basically, a deep printer is pretty much very similar to a printer, except it does reverse. You put a single print after you print it into the tray, and it deep prints it through a laser process.
And at the output, you have a clean sheet ready for reprinting. 业者表示，利用镭射技术的读印机，会当100%把印过的纸变互清气。一张纸会当中互使用10届左右，那安尼就会当减少纸用的量。 At least on all printed matter, to allow them to give them a second and a third and actually a 10th life. So it means that we don't need to cut down trees anymore, and we're conserving all the resources that are usually consumed in the normal process. 业者讲，纸伫制作的过程当中，除了爱臭树啊，嘛爱使用真侪水资源，佫会排放温室气体。读印机的研发，对减少纸用的量，甲做环保拢真有帮助，嘛会改变做纸甲印刷产业生产的模式。 现阶段业者希望把这项新的技术先推广去各企业来因的需求。公司新闻张惠敏报道。为了减少对俄罗斯天然气的挖靠，欧洲国家即马拢有提出节能的计划。亲像西班牙，虽讲即马热天天气真热，也毋过已经规定讲热天的冷气敢若会当开到27度，而且因的总理佫带头鼓励大家无必要的时莫干领大。 啊，那伫德国受火葬场已经甲部分的焚化炉关起来，敢若留一部分的焚化炉24点钟运作，因为安尼会当较省能源。为何俄罗斯用天然气甲暗管地调呢？西班牙政府才公布紧急的节能计划。Se deberá mantener la calefacción en invierno como máximo a 19 grados centígrados, en verano como mínimo a 27 grados centígrados. 西国政府也表示，商店、文化场所、交通设施拢要遵守节能的做法。外部的照明设备暗时10点就要关起来，并且鼓励公司部门按鼓励办公，减少这个耗电。总理桑切斯更加鼓励上班族，非必要莫干领大。Sí me gustaría que vieran, en fin, no llevo corbata, eso significa que podemos todos también ahorrar desde el punto de vista energético. 无干领大诉求虽然引起纺织业者的抗议，也毋过相关的规定会在下礼拜生效，并且会继续到明年底。积极来节能，就是希望讲减少对俄国天然气的依赖，达成欧盟到明年3月进前减少15%天然气用量目标。另外，对着新政策，民众大部分是肯定的。 Está bien, ¿no? Si es para bajar el consumo de recursos naturales y tal, está bien, ¿no? Y luego dentro de la empresa tienes que llevar la chaqueta. Eso no tiene sentido. Y lo mismo al revés en invierno, que tienes que quitarte la chaqueta y ir con las mangas cortas. 相关嘛要减少消耗天然气，德国有火葬场业者正想要停掉部分的焚化炉，另外留落来继续使用火炉是维持每礼拜7天，每天24小时来运作。 业者认为讲，安尼做会使互焚化炉升起冷气了后，重新来加热时间加这个能源。Ja, also bei einem Gasausfall wären wir in der Lage, die Anlagen, die heiß sind, weiter zu betreiben und Anlagen, die zu dem Zeitpunkt kühler sind oder aus sind, kriegen wir nicht mehr hochgefahren. Das heißt, wir könnten dann mit verringerter Kraft weiterarbeiten. 业者认为讲，这项做法会使省8成的天然气。 虽讲安尼做，唔但会使节能，也会使节省开销。因为若是天然气无够，有计明年开始，德国天然气价销就会起6倍。德国火葬场联盟正在推动相关的做法，希望更加多业者加入节能的行列。公视新闻是婉玲编译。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咱先来看伫北部的温度，上低27度，上悬34度。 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外岛是26度至34度。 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邝兴竹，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